大家好，我是森林2的王雅文。我今天要报告内容是传说中的台湾云豹。我是在观看完志祺七七的这部影片《台湾云豹是真的灭绝了吗》，然后从中提出一些自己的看法，与做了一些台湾云豹的资料来与大家分享。我的报告内容会分为台湾云豹的自我介绍，台湾云豹是台湾特有的吗？台湾云豹灭绝的原因，把台湾云豹找回来的可能性与是否赞成再引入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看台湾云豹的自我介绍，它学名为这个简报上的这个。然后，它是猫科云豹属云豹种的台湾特有亚种，它的别名为有排湾语的翻译与卢凯族的翻译。然后它保育等级是绝灭，可是，在2013年宣布台湾云豹已经绝灭，但因为林务局它考虑到了原住民文化对于云豹的重视，至今尚未正式将台湾云豹从保育类动物名单中宣告绝种。它外形中到大型的猫科动物，它身长可60到100公分，重量为16到30公斤。它的食物为猕猴、偶蹄类动物。当然也有一些松鼠啊之类的。它的习性，它是夜行动物，它是属于单独活动，它平时都会待在树上，然后它是会定时的去攻击它的猎物，它平时都会在树上，直到看到猎物它才会下去。然后它的栖息地，它原本的栖息地应该是在中低海拔的阔叶林，但后来因为人类的土地开发，它被迫前往高山，高山可能就有玉山跟北大武山。在台湾云豹是台湾特有的吗？依照2017年分类学家依照遗传资料认定，云豹只能分为2种，就是亚洲云豹与巽他云豹。可是，在台湾博物馆还在试图透过 DNA 序列去证明台湾云豹是否为台湾特有的亚种，但依照目前的资料看来，台湾云豹应该就只是生活在台湾的亚洲云豹。再来谈谈台湾云豹灭绝的原因，可分为直接与间接。先讲直接，直接就是直接的猎捕云豹，然后贩售它的毛皮或是产制品。那间接呢，就是大量的捕猎山羌、山羊、猕猴等，就间接减少了云豹的食物来源。把台湾云豹找回来的可能性，因为就是台湾野生动物经营管理，它是要透过野生动物与人还有环境，就是它栖息地这3个来一起管理的。那栖息地的部分，目前虽然我们在大武山没有发现台湾云豹的踪迹，但是它的环境是非常非常适合云豹来住的。所以，如果我们有考量到利用再引入的方法，从别的地方将亚洲云豹，然后把它引入至大武山，那很多学家都认为这是可行的。再来人就是我们如果只靠环境去让云豹住，可是云豹进来，我们人还是不断的猎捕杀，那这样也是徒劳无功，所以可能要就是更严谨的去制定政策或是一些法律，然后去遏止人类去杀云豹或是贩卖它的产制品，这样才可以增加野生动物云豹的数量与维持它的稳定性。那是否赞成再引入呢？从保育生态学上，从原本分布的范围内再引进已灭绝的物种，这种就称为再引入。那可分为赞成与不赞成。我自己是赞成的，因为我认为它可以增加生物的多样性，然后它可以稳定食物链。那不赞成的原因，我是找到原住民会认为再引入的亚洲云豹就不是原本的台湾云豹，因为原住民他把云豹视为一种精神的象征，所以他们是比较执着在于亚洲云豹并不是原本的台湾云豹。
所以他们就不会赞成再引入。我的报告内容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